We had our heads in the clouds, thought we had it all figured out, planning to fly away to escape everything on the ground. But like a plane up in space, we slowly drifted away. And every plan that we made and dream that we chased are just memories now. They're just memories now. Hello， 大家好，我们是溪流里撒点野。今天我们驱车500公里来到了河北唐山。这次我们开这套尺寸为1.5米乘60乘40的超薄一流铁铝钢。大家可以仔细欣赏一下这套钢裸钢的状态。接下来我们马上开始造景。当我们观察一段溪流上游的时候，会发现一个很有意思的现象，就是溪底石头有趣的方向一致性。这是由于水流在特定区域内流速和牵引力的正比关系而形成的侵蚀现象，所以石头在这里会表现出一个独特的力学造成的形态，会给人一种强烈的观感体验。这是我们认为溪流中最吸引人的地方。我们在造景的时候，结合美学的基础上，遵循流体力学的规律，会使你的作品更加自然。八通线要去哪里？满载着倦意，开往沉寂。荒漠中，乾坤疏离，少有言语。电台上掀开发曲，剧目前蚂蚁，吞吐沉寂，为一口食的寻觅，困于下雪。理想的节点拆完又筑起，近些年老友也不再长聚，纷繁情爱里如果无所依。我曾经以为前景的设计上要尽量细化，使景观更加富有层次感。却不曾明白昨日的刻骨已应语带，城中换季变异，失去深意。由于力对于不同体积质量的作用不同，它的沉积分布有不同，所以我们在前景使用了细黄沙，与中后景的粗颗立体沙进行区分，也有意识地分割了不同的沉积区，并对黄沙区域我们做了实际的延伸，使整个画面更富有乐趣和美感。发光的房子，一交错的需要为公平匍匐，然后仰视。电话另一头亲人的样子，也将快老的健忘被展翅，无暇权威在替光阴解释。我曾经警惕，曾听来的道理，以为已启程，途中便有目的，却不曾明白这一刻我来过的意义，而后荒芜未再提。从人群中走过一个女子，让我想起一些很久前的事，想起已没来不及抵触的
知。